10分钟，快速给老公做一顿饭。美食六们来了没有呀？刚给我老公发消息说还有几分钟就到家了，他说他好饿，正好这会儿孩子也睡着了，让我赶紧给他做饭吧。不过这2天忙着顾孩子，忙着剪视频，超市也没有顾上逛。我刚瞅冰箱就剩这半拉馍，还有点鸡蛋。那行，咱们今天就做一个简单的菜包饭吧。哎，不对，严格一点来讲是菜包面。现在我们把炒好的鸡蛋先扒在一边，喷几颗油，剪根螺丝胶进去，好像是应该用青椒的，只不过我现在只剩这一根螺丝胶了，剩的洋葱也给它掰进去一点吧。我发现这洋葱真耐吃，可能吃好几天。就所有的食材都扒拉出香味之后，放上今天唯一用到的调味料黄豆酱，因为只放它这一个调味料，所以可以放2筷子。现在给它胡辣均匀，把家里最后剩的香菜和香葱全部放进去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我们来做菜包面里边的面，也就是处理这剩的半拉馍，硬邦邦的，不过越硬越好处理。接下来就是把它揉碎，烤出焦香味儿。这么快？做饭了呀？做饭了。那个我还没做好嘞。我来吧。你先洗手，你先洗手。哇，你看你这熟练程度，我来，你是不是胳膊特别累啊？我现在已经锻炼出来了。太溜了！你这做什么呢？这是？你把这个馍馍烤一烤，然后等会儿你加生菜吃，做一个菜包饭。我真没看完这个馍，哇！你看你这熟练程度，哇！在哪炸的花生米牛了！现在就炸一点吧，你等会儿加花生米，你加那个菜包饭应该很好吃。哇，你这里边还有麻花的呀？那你就拿出来吧。快倒进去吧。好嘞，有点烫，小心啊！哇，看着都好吃。馍馍是焦香的，花生米是焦脆的，然后那个鸡蛋和那个黄豆酱是酱香味儿的，还掺了洋葱，洋葱也有香味儿。我尝一口，脆脆的，好吃的很。我们开始现在加生菜。好，我来拿。放一下。香，第一口给你吃。好，我尝一口。你收起来，我在腰肉你收。香不香？好吃的，非常棒。哇，真好吃！哇，香，香吧？